妈，我罗兰姐不好处，来跟您求，求你原谅我。你够讲阿姐啊？爸妈，我知你对我真失望，啊，不过我真正是有苦衷的，敢会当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啊？你这是要解释啥？啊？无良心的人是有苦衷的。你想到对珊珊，我是亲眼就看到的啦。你两个从细汉到大汉，斗阵大汉的呢，啊？你上无好的时阵，伊敢有离开你？结果嘞，你对伊做出这么无良心的代志，你良心是有够没啊？好了好了，别生气啦。为着这个物件囝吼，去歹讲家身体吼，迄无忌惮人啊。哦，对，我实在是想无嘞。明明都知影罗在英无可能原谅你的，是安怎瑞安会用伊个小兵去拨因个林卡床个？那根本就吐袂疼伊。我无想要看到伊，奶奶走。莫讲我看到你哦，阿老婆，我看一届打一届。爸，拜托你，你先听我讲几句话。我真正是有苦衷个，妈，因为江道生对你下毒。所以，我需要去提一解药来救你。伊不要啥物黑色，所以我袂当反驳伊啊。伊讲啥？是江道生对俺下药？无唔对，妈即马用伊个镜头迄行为，江道生对伊下毒，所以我逐工拢爱去江道生迄边提解药啊，那么妈会死啊。这就是想怎我替伊办代志原因。所以珊珊，是我还是？我真的是对不起，我一个这么好的媳妇，伊有遐尼好的未来，可是伊实在是为了我的一生，我甘愿死的人是我。那顾碧瑶，你唔通安尼啦。就是讲，你讲人去食死又安怎？明明就是你因贵日体，甲江道生继续交界，所以唔才让江道生的脑筋打对麦身躯顶去。你嘴内底讲你外爱嘛？要唔过你的所作所为拢是歹事做尽，哪会伤着麦的心哦？你家己有看到吗？麦的健康，让你拖累到迄个嘞！你去身体敢真正扛袂起？啊，若是无爽快啊，是安怎？我想找一个所在，你休困就好。阿姨免啊，你放心，我会紧调的。江道生的车都停伫外口啊，我相信即摆一定偷偷伫咧监视家风即摆情形是安怎。阿光应该提醒。哦。跟着听我。罗瑞安，你又敢来吃啊？老公，你咋？灵堂刚刚布置好啊？差不多啦。阿海伊平安怎？因两阿母嘛是同款，安尼要死要活，到即马还阁无法度好接受，身体已经有过伤。是你，我来去生你这杀人凶手的后生啊！我真是做假的我。恁家己看，我把真正的解药啊拢提来啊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妈，只要你把药啊交落去，我给恁保证，等下我给恁去警察局自首。就算你这药是真的，我嘛袂吃。可怜的瑞安，乖乖做我的囝囝无好，硬要去甲罗家人牵亲一切，结果被当作沙包的金。啊，瑞安哦，连尊严哦，拢给担在涂骹打啦。妈，你无愿意理解，
无愿意原谅都无要紧，啊，不过你也知影，你即马身躯内底有毒，就是靠这药来解的。所以我拜托你，你莫去赌气啊，替你家己身体讲算笑好无？你用别人的性命去得到药啊，这就是真真正正的毒药。我唔对啦，我唔相信江同新讲的话啦。反正哦，伊可要利用你的手来害你妈妈的性命啦，啊！我袂阁讲讲好骗啦。妈，我求你，你不要我讲，好啊，头好死嘛。为着你甲珊珊害死啊！我嘛无在里面活在这个世间。卡说这若真正是毒药，那恁对我好搞我头死，啊恁就无人会当阁利用我，阁以为遐尼老人。阿妹，阿妹，你是要出来啊？阿妹啊，你是在从啥啦？紧逃出来啦！紧逃出来啦！阿妹啊！你无话就。小小的。之前我手拢冷起起，啊，那捂都捂袂烧，结果药一吃落，我规个人拢烧热起来。你像什么讲话，我感觉较有困难呢。对呢。我就讲这药有效啊，真正是下天下地啊，妈平安无代志啊。总裁，你真是个解药好老味啊。什么有效，并不代表永远有效啊。你继续看下去就知影啦，爸妈，多谢我讲过啊。只要妈肯吃药啊，我就赶快去自首。我这个不好住罗瑞安，第二家给您拜别。做对头的后果，大伟，是，行。我即摆才知影，其实幸福一直在我身躯边，我煞一点都无发现。真正对你的告白，比这个还浪漫呢，煞都无看你遐尼激动过。是啊，我迄暗甲你送我的手机等伊呢，我后来有转去找，啊，不过不管安怎找拢找无，那是你送我上重要的物件，我煞，我紧啊，你烦恼。家，当然嘛找无。你是都找到的，哪里你遐？我原本要利用迄个机会，甲你杀个狠狠狠。有恁爸妈的保护，你才袂互江道成控制。啊，不过就算是安尼。这对手指
代表咱的幸福，我哪有可能放弃？尤其是，伊当初我已经决定要对你放手啊！看到这支手指，我才当确定，我有通爱过，有通疼惜过，有幸福过。重新把手指给挂过。你敢满意？重新接受我这个囝婿。我本来吼要来看你无时间，但不过即马吼，我选择吼相信我的查某囝。你若是要想要叫我爸爸，我勉强会当接受。夏爷，来，把手机挂起，这次必定得到所有人的祝福。时阵，我讲我对你有偌痴心，佮讲我甘愿无生你这个好事。也是我家己讲话伤过超过了，天下多谢妈妈听着我安尼讲，昨天嘛甲你同款讲遐话。是我无用心，无看出来你有苦衷。我应当怎看你的表情？我应该知影讲，你感觉感觉心痛，你会安尼做拢是不得已的。结果我竟然拢无看出，你真正是妈妈上骄傲的后生。敢真正是你感觉真骄傲的后生，不是你安慰我，真正是的。妈妈要甲你回信的，我真的不应该甲你送给我的不平安的手来来答应你。听我讲。你较紧做嘞，啊！妈妈搁等要抱孙嘞，好。我即摆当了解讲，你唔忘记这个温暖。过去的几十年哦，你失去的，爸爸拢会弥补你啊，拢会弥补你。